受邀到场参加活动的张小斐，在聚餐时连一张属于自己的交椅都没有，当时他只好为难地站在边上来回走动，满脸浑然不知惊慌失措。晚宴结束后，诸多女明星都围在一块打麻将，唯有他站在一侧发愣，没人说话。在现实的娱乐圈中，这就是一个没有名气小演员的真实写照。而现在张小斐终于熬出头，贾玲亲自用一部戏捧红张小斐，外表看上去是贾玲只用了一部影片就将小品演员张小斐捧成了金鸡影后，但实际张小斐背后所经历的苦，唯贾玲和她自己最清楚。对于张小斐获得金鸡奖，你支持吗？如果你也支持的话，请在评论区打出我支持3个字。2021年初，一部由贾玲执导、张小斐、沈腾等人主演的影片《你好，李焕英》上映。作为贾玲的导演处女作，当时很多人都不这么看好，毕竟除了沈腾作为电影的卖点外，其他创作者真的不足挂齿。但谁也没人想到，就是这么一副不起眼、不被看好的电影，最终却创造出了54亿多的票房，成为2021年牛年春节的票房冠军。就连当时最受欢迎的《唐人街探案3》也拉在了后面，在李焕英播出第3天后便实现反转，不仅票房达到10亿，还成为每天预售的销冠，妥妥的年度黑马。李焕英的成功来自于故事的感染力，这是贾玲与母亲之间的真实故事改编的。虽然剧情中没有跌宕起伏的激情，看起来也很淡淡无味，可就是这简单踏实的亲情，激起观众最柔软的部分，让观众重获亲情。很多人在影院边看边哭，代入感比欧美酷片更为荡漾，看了很久都不能平静下来。当然，一个好的题材没有好的演员也是没用的，而张小斐就成为了李焕英的成功元素之一。她的表演属于克制式的表情管理，很合理不张扬，看似中循规蹈矩，实则透彻人心。张小斐将孩子对母亲的期望和爱疏解的浓墨重彩，仿佛她自己就是李焕英本人，在整部电影中笑中带泪，哭中带喜，每一位观众都红着眼睛走出电影院，非常有感染力。当大家对她的印象是一名小品搞笑艺人的时候，她却来了一个华丽的转身，证明了自己也是一位专业的演员。张小斐的华丽转身赢得无数网友的认可，她的表演是值得称赞的。去年12月底，张小斐凭借李焕英的精彩表演，荣获金鸡奖最佳女演员奖。这个荣誉让张小斐兴奋不已，也让观众开心不已。从一开始的综艺被忽视，到摇身一变成为影后，当她得知获奖时，她的眼中含着泪水。这泪水是她出道多年从无名小卒到突然受欢迎被认可的喜悦。贾玲见证了张小斐的艰辛历程，看着张小斐端庄美丽地走上领奖台，她带着自豪的表情热烈鼓掌。张小斐的获奖感言也感动了全场观众。张小斐介绍贾玲之前用了一句：“感谢我的姐姐，我要感谢我的姐姐导演贾玲，感谢你制作了这部电影《你好，李焕英》。这部电影有你所有的爱和思念，我知道这部电影对你有多重要。谢谢你给了我这个妈妈的角色。”事实证明，也许我不负所托，言语之间都是对贾玲的感谢。不得不说，这篇演讲太好了。张小斐和贾玲之间的姐妹情谊真的很感人。2012年，贾玲曾说张小斐离成为她的偶像只有一步之遥。9年后，贾玲凭借一出戏让张小斐一举成名，这次意外让她赢得了影后奖杯。原来在金鸡奖的开幕当天，张小斐并没有出现，很多人猜测很有可能她拿不到这个奖。没想到颁奖当天，张小斐获得了金鸡奖影后，得到了大众的一致祝福。此前有猜测称张小斐可能会获得该奖项，因为她在《你好，李焕英》中的表演非常出色，而且这部电影在口碑和票房方面都很受欢迎。最后张小斐获得了最佳女演员奖，网友称李焕英当之无愧，这也让观众松了一口气。自从金鸡奖提名爆出来后，最佳女演员提名就一直备受争议，很多人开玩笑说名单的一半都太水了。现在奖给了张小斐，大家都没有问题，毕竟有实力在那呢。最让观众吃惊的是张小斐成影后，媒体对她的称呼都变了，张嘴闭嘴就是小斐老师。张小斐用实力证明了人气养人。金鸡奖后台采访爆料，张小斐在和张译拿着奖杯拍照，有张小斐独自采访，被问想过拿奖吗？她的回答既真实又可爱，其实是没怎么想的，但是有偷偷的想过一下。张小斐说从电影学院毕业后没有机会演女一号，但是贾玲非常胆大，愿意给她这个机会。每次谈到贾玲时，张小斐说着总是很兴奋，毕竟两人互相成就，才让《你好，李焕英》票房爆红。张小斐说，厦门对她来说是一个幸运的城市，从去年第一次在厦门走红毯秀，1年后又在厦门拿金鸡奖影后，看着张小斐运气很好，但她从小就开始为了这份幸运努力着。张小斐出生在辽宁鞍山，从小长相就很甜，没有跳舞天赋，进入过中央民族大学舞蹈系。
2005年，张小北考上了北电，和杨幂、袁姗姗成为同学，同样他们也是一个寝室的室友。如果不是《你好，李焕英》让张小斐有人气，几乎没有人知道张小斐和杨幂是同学。在大学期间，张小斐是同学老师眼中勤奋刻苦的好学生，但一个女孩来自一个小城市，没有行业背景，相比之下，不如同寝室的杨幂。大学期间就已经档期排满。张小斐在大学期间也演过一部话剧，她在电影中扮演林小彤。这部戏没有让张小斐火起来，但是后面却有很多同类的角色邀请出演，比如《天行健》《敢死队》，这些片子都是机会，但同时也对张小斐的表演有了一些束缚。毕业后，看着杨幂、袁姗姗都已经人气高涨，张小斐心急火燎，但又不得不屈服于现实。后来就成为了一名跑龙套演员。因为自身咖位不够，张小斐还曾被一位制片人当众羞辱，这让他遭受了严重的打击。拍戏的时候，一位制片人对他直言，说他不漂亮，没有演技。这对从小就有电影梦想的张小斐来说，打击实在是太大了。眼看着张小斐在一些不知名的角色中浪费着，北电的老师建议他可以报考广电，搞个班上。一向成绩很好的张小斐擅长的就是考试。不久后，他成功考进了中国广播艺术团，成为了一名吃公家饭的主持人。命运就是如此奇妙，也正是这次职业的转换，张小斐遇见了生命中最重要的两个人，一个是带领他登上春晚的冯巩，另一个是带他走上事业巅峰的贾玲。冯巩和贾玲在某一次拍小品的时候，正好缺个女演员，贾玲第一时间想到了张小斐，张小斐抱着帮忙的心态上了台，可演出的效果却非常的好。贾玲敏锐地看出张小斐身上的喜剧天赋，所以自打那次救场之后，贾玲就有事没事地拉着张小斐一起拍小品，他们的关系也越来越好。某一次，贾玲去探班的时候，张小斐在拍一场爆破戏中被炸伤了眼睛，这是剧组的失误，但是他却被烟花剧组骂了一顿。看到这一切，贾玲很为他难过，还特意发了一条这样的微博：太令人心碎了，年轻演员的生活太廉价了，你快点变成大腕吧，你离成为姐的偶像只有一步之遥。没想到9年后，贾玲所说的成真了，她不仅实现了自己的诺言，还亲自把张小斐送上了神坛。真是只要努力工作就是有回报的。张小斐在那些默默无闻的岁月里摸索着，在充满现实的娱乐圈里委屈着，而现在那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也因为他的大获成功而被粉丝们挖掘出来。在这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与孙茜那点事儿了。2018年录制综艺《我就是演员》时，手握大热剧《甄嬛传》锦汐姑姑的孙茜，靠着自己有点名气，对张小斐爱答不理。当时两人合拍一部短剧，而在排练时，张小斐说要与孙茜对戏，两人一起熟悉剧本，但孙茜却一直以看剧本为由不理睬。难道是因为害怕张小斐在表演环节压迫自己，还是因为什么？所以她拒绝和张小斐对戏。更令人惊讶的是，孙茜还独自篡改剧本，自己把改好的剧本熟悉得很透彻，而张小斐却没有时间看新的剧本。担心呈现效果的张小斐一度难过大哭，显然最后呈现的效果也是不好的。当时虽然有很多粉丝对孙茜的行为表示不满，但当时张小斐没有名气，所以没有引起大的关注，被欺负也只能默默忍受。2017年，张小斐跟袁姗姗在参加综艺《青春同学会》时，节目中，当张小斐在洗澡时，袁姗姗和其他几位男同学聊天，说张小斐睡觉打呼噜，惹得大家哈哈大笑。甚至在张小斐回来时，他还当面问他是不是真的打呼噜。这对于把形象看得很重的女生来说是一种伤害。事后张小斐发微博澄清自己不打呼噜，结果袁姗姗却跑来评论打呼噜怎么了，这是控制不了的，没事别放在心上，找一个比你呼噜声更大的男朋友就好了。也许他不是这个意思，但对其他人来说听起来像是讽刺。那时候张小斐还是个不知名的女演员，所以受委屈的了也只能默默忍受。而现在电影《你好，李焕英》上映，票房一路飙升，甚至达到了54亿，这让张小斐一夜成名，一跃成为了国民妈妈。张小斐也在此期间连续9次登上热搜榜，活动服装也直接成为顶级奢侈品牌。在随后的颁奖典礼上，张小斐也被安排在红毯的前排。张小斐不仅被指定为压轴大咖，就连相关宣传文案也有她。随着她的成名，许多过去的恩怨也再次被网友们提起。袁姗姗也赶紧出来道歉，孙茜的经纪人也发声表示道歉。电影的成名让张小斐多年的演技和实力的沉淀终于花开复明。张小斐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也有人气高涨的一天。不过幸好好饭不怕晚，如今张小斐拿了很多人梦寐以求的奖项，真的有一种自豪的感觉。10几年的努力终于在这一刻得到了回报，从一无所有到有，从被忽视到被追求，
张小斐的成功揭示了娱乐圈最残酷的现实。你好，李焕英可以说是成就了张小斐，也成就了贾玲。没有大制作，没有大导演，用自己10几年的沉淀和演技，让李焕英的形象深入人心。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张小斐值得此时此刻的高光时刻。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你们更希望张小斐继续演戏呢，还是继续演小品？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这里是鱼哥侦探。